哦呦，今天来到了桃园，那有一个自称自己是小女孩的老姐姐。如果您也想来一场与众不同的旅程，邀请您安排一场富士山的露营。除了可以陶冶一下身心灵，还有令人羡慕的打卡拍照点。有兴趣的朋友参考第一则留言哦。什么老姐姐，拜托。就是Ruby 约我吃早餐，然后要跟我分享。你的鸡肉卷不给你吃了，竟然叫我老姐姐。哦，然后今天早上吃得很丰盛。你在日本不会都吃这样子吧？不会，我在日本都吃很简单，而且就是水煮蛋，然后全麦面包。有时候我可能就不吃，因为我是怎样业绩很差，都吃得很惨，是不是？因为你都把我拍得很肥啊，我要减肥。你这么瘦，然后说自己很肥，所以我平时饮食就是16+8。哦，什么叫16+8？就是晚上16岁再加8岁，所以是26岁的意思。24岁。24岁。你看我的鱼尾纹是不是变得比较少？那我们今天呢，就是特别来到桃园的一个灯光美、气氛佳的这早餐店，是也有咖啡可以喝啦。这样。好，可以喝吗？可以喝啊，能不能喝？我要吃早餐，信哥说现在不可以吃，因为吃早餐会发出一些其他的声音。我现在为什么呢？我觉得我们最近常去日本嘛，然后我发现台湾的物价现在比日本还贵，像我们这样子一个早餐哦。这样子1500啊，1600。你是说日币吗？300多块台币嘛，就是1600。可是我上次我去那个吉鲁哈西那里鹤桥站的早餐店，500多，600。对，而且它是整颗水煮蛋，还有那个全麦面包。所以我现在真的搞不清楚哪边是台湾，哪边是日本呢？怎么觉得日本现在比较便宜啊？是，所以大家都很喜欢去日本啊。大家很喜欢去日本，非常喜欢。所以最近就是很多人想要去日本申请经营管理签证。是，先跟大家讲哦，全世界很多国家都有移民政策，就是它有什么黄金签证啊，或者是 SRRV 第2家园计划，就是有政府会出台很多种方案，让我们外国人可以去那边做一个长居或者是永住。可是日本似乎这方面的政策就比较少，对吧？所以没有办法说什么我花一笔钱，然后给他们政府，或者是定存一笔钱在他们的政府的银行账户里面，我就可以拿到居留证啊。所以就变成有很多人会去使用他们的一个叫做经营管理签证去申请居留。是。那其实对于台湾人来讲，台湾人已经有3个月90天的观光签证免签证，可是似乎前阵子有人拿着观光签证在那里有居住的事实。就是他自己买的房子，像他住了自己的家，所以就被海关判定说，你这个是居住，你这不是来观光的，所以就被驱逐出境了，再也不能入境了。所以是不是也有一些人觉得，我喜欢日本，我想在那边住久一点，我要用比较合法合规的方式在那边长期的居留，那经营管理签证就变得很多人对他有兴趣。对，现在去日本常住或是说长久想要拿到居留，其实只有2种途径。第一个是办工作签证，那工作签证可能会分一般的工作签证和高级人才工作签，当然还有其他的一些特定签证等等。我们讲的是一般的状况下，那另外就是经营管理签证，就是如果没有公司，还有一种叫富人签证，对不对？或者但是它的时间很短，它可能就半年期。对，那这种就不是特别有意义，而且我相信大部分人可能没有说我要那么多的资金放在那边，一直不能动。那还有一些就是，如果他没有公司雇佣，不能拿到工作签证，那怎么办呢？就自己去开公司做老板，自己当就是法人代表，然后因为我是法人代表，我是老板嘛，我当然需要有居住在那边的事实才有办法经营，不然我怎么经营呢？所以就是政府就日本就必须发一个签证让我合法在那边居留，这就出台了这个叫做经营管理签证。但是在今年10月之前呢，经营管理签证其实它门槛相对低，非常非常低，500万日币啦，你就可以申请一家公司，500万日币大概100万台币而已。我跟你讲这比东南亚多数的国家来，可能都没有比他们高而且那个是注册金啊，它不是说钱花了就出去。可是我觉得在本质上有一个差别是说，东南亚譬如说
我不知道某些国家，他可能你就拿一笔钱投多少钱，他会给你一个居住是事实的签证。但是在日本，500万只是一个注册资本金哦，大家不要把这个观念就是混淆，说500万我就可以去。当然你是可以去，可是你要留下来，还需要做很多的事情。你要把公司经营得很好，然后一定要有盈利，不能有负债，不能有亏损。那你可能还要雇佣员工，你还要去租办公室，还要为日本政府去合理合法的纳税。就是你那个公司，它必须是一个真正在经营的公司，而不是只是一个人头。所以真正在经营的公司，或者是合理，你需要社长或者是员工，那就代表公司要赚钱啊。公司不赚钱，你那个公司怎么可能有办法营运下去？没办法营运下去，我干嘛给你签证？你的意思是这样？是没错。那为什么最近有些人就开始讲说，日本经营管理签证要末日要到啦，这么多人，就是要把我们外国人啊给赶走啊，所以原因是什么？10月过后，它的政策是怎么样子的改变呢？10月16号出台了新的经营管理签证的就是法规，原来的注册资本金500万调整成注册资本金3000万。成长6倍哦，6倍，而且呢，他对于申请人之前是没有任何学历的要求，他可能看的是你的工作经验，那现在会硕士或3年的管理经验，那这个对申请人的门槛相对来说就会提高，所以对于等一下，所以我只是小学毕业，但是我想去日本，这样是不行的。现在如果你只是小学毕业，没有硕士的学历，是没有办法申请。当然，如果你小学毕业，你现在在台湾，你本身就是在经营公司的经营者，你有很多的管理经验，是真正管理经验。那你还要提交在台湾的公司，你的工作内容到底是什么？你是真正有在做管理的，或者是如果你没有管理的经验，你必须要有 MBA， 就是硕士的管理硕士的经营管理硕士的学位。没错。而且除了这个，好像还有一定要雇佣1名日本籍或永驻的员工，在你的公司是长期人员。就是你之前是你可以雇佣你自己啊，现在是说你必须要雇佣一个日本籍或有永驻的在日本的永驻的人。所以，就你还要未来会不会衍生出一些的后面的，比如说我那个硕士学位就花了钱就可以拿到的硕士学位啊，会有很多乱象，所以我们一直觉得，之前为什么很多人说经营管理签证末日来了，或是等等之类的，是因为出台一个政策，有很多人会去走灰色地带，然后他又想要去走捷径。那我是真的很想跟大家讲说，因为经营管理签证是一个长期的行为，它不是说你拿到了然后就一劳永逸，你必须要经营，所以我们还是合法合规。真正的把这个公司经营好，然后你才能去永续，或者是说你才能持续，然后拿到永驻，或者是你要规划都 OK。其实应该讲说你要申请都可以申请啦但是你要续签，他就每一次都要审核，要 review 你。那他就会也许你去年过关，但你今年不一定过关哦。那你没过关，那你不就前功尽弃了吗？是。那在这个是他的3个比较就是升级版的要求，但是在这个背后还有说你在日本注册公司，首先你要租办公室或买办公室，还要租办公室，当然它是要实际经营的场地。所以不是我开一个公司挂一个什么地方地址就可以了。所以你要把它想成你是真正在那边开，就是说你在台湾开公司是什么样的，你在日本一样，就是一样要怎么样？你要可能要负担整个公司的日常维护的费用，租金、人员的薪资，包括所有的税费、法人费、什么消费税等等，那这门槛真的提高非常多非常多，是提高非常多，这样子应该很多人就打退堂鼓了。当然我们其实日本政府出台这样的政策，它是在筛选一些我们叫高精尖、优秀的人才，是真的想要在像你这种优秀的人才。我是高级人才啊，我是高级人才，开玩笑了。所以就是大家要去日本开公司之前，还是要想清楚门槛的提高，那就意味着你要付出的成本继续要提高，会更高。但如果你去那边是真的做一个生意，然后是赚钱的，这些成本当然也不是问题的。但就怕说有些人是利用这个漏洞或者是这个规定，然后要去取得居留证，那这个就你的成本就相对会提高很多。所以有些人会说，在日本就是申请经营管理签证，它是一种烧钱的行为，就一直花钱，一直花钱。其实你本来就是可能他代办的时候，代办公司跟他讲说，你可能注册资本金500万或3000万，你就可以，所以不要轻信很多一些公司所谓的注册资本金以后你就可以拿到，你要考虑实际经营所产生的成本费用，还有你的时间。而且经营管理签证一般1年签一次，第一次1年，第二次1年，你的居住时间和你的公司盈利符合要求才可以续签，所以它有很多的门槛。
因为最近一定要想清楚。因为最近有一堆这种，不管是代销中介公司啊，来台湾宣传，就说什么在日本买了一个房子，然后什么500万多少钱，你就可以拿到日本的永住，享有跟日本人一样的生活品质跟他的教育环境哦，所以这个其实就是一个广告的话术啦。所以大家一定要去多了解相关的资讯，去找专业的公司、专业的人员、行政处室去咨询，千万不要一时头脑发热说啊，我3000万这次资本金我就可以移居日本，那你后面要付出的代价会很大。就以为3000万才600万台币，你就变日本人，这个只是注册资本金，你还需要去租办公室，你还要去雇佣薪资，你还要去买一个学历耶，像我这小学毕业的，我就还要再去买一个学历。去哪里买学历？因为入管局都不傻啦，因为毕竟这么多年，他们接到的案子有非常非常的多，可能每天都在审核，所以大家还是按照自己的条件。能力，然后再来考虑要不要办。那如果是说对经营管理签证还是有兴趣，真的想去开公司，然后再去公司经营的同时又想有些被动收入，可以考虑再就是结合我们的民宿，你有固定的薪资。所以现在买民宿还是可以申请经营管理签证可以，其实可以申请，就是经营管理签证是一直可以申请，就是看你的申请条件，但是我们要说是持续性。那最好是自己在经营民宿以外，你还有别的就是一些生意的往来，有些金流汇入进去，作为你的营业额，才能比较保守一点。好，那今天就是这其实很多细项细则啦，有兴趣的可以直接问一下卢比，跟卢比联络哈，扫他的 QR code， 直接加他的官方账号，那问一些细节，因为有一些每个人的财务状况或者是他的规划不一样，可能这个也算是属于一种客制化的一个咨询，所以直接问他会比较快啊。那如果是想多了解一些日本的大阪这边的民宿的一些法规的规定，那可以问一下 Ruby 啊，这个这边扫他 QR code 哈。那如果是想直接去大阪看房子的，也可以直接问他，请他帮你安排哦。我们其他更多人来一起支持真心，我们感谢 Ruby 的分享啊，我们下次见，拜拜，拜拜。你是不是也想在日本拥有一间属于自己的房呢？想度假的时候就可以住自己的房子，但又不想闲置在那边缴交高额的管理费以及修缮激励金。这时候您可以考虑日本的一户建，委托给民宿公司来管理。平时闲置的时候可以赚取租金报酬，来日本度假时又可以住自己的房子，未来退休时又可以拿回来自己使用，超适合我们的。欢迎一起来日本大赚观光财，有需要的朋友欢迎参考第一则留言。